悉香港四年一度的區議會選舉，請各位踴躍參加，珍惜香港，珍惜我們的家，希望香港可以早日恢復安寧，我呼籲大家踴躍投票，珍惜香港，希望香港早日回復秩序和安寧，希望東方之珠回復光輝，我呼籲大家踴躍去投票，選出有承擔的區議員，珍惜香港，珍惜四年一度的區議會選舉，我呼籲每位市民致力維護今個星期日的區議會選舉和平有序、公平公正。